下雨了，集市都没有人了。摆摊都没了，就星星两两的就摆摊了。有的摆摊还没放弃呢，不走占地方。这车这占位置呢。啊，这包，这是牡蛎吧？应该。哎呀，不容易啊，干活，挣个辛苦钱。你看这个车还没走呢，在站着呢。下雨还在下。卖鱼的。哎，前面还有卖菜的。然后左边这也要卖菜的，卖苹果的，都没走呢，坚守阵地。卖点是点，最后没走，卖东西。这还有卖大酸菜的，卖豆腐的，过马路，好像没了。现在红灯，我等会儿。不容易啊，挣点钱不容易，挣点钱。走，好，绿灯了，走。这雨，哎呦，又下大了雨，这雨下的，影响人家赚钱了。本来人家合计的好好的，周末的赚一把，这下可好了，这场大雨浇灭了，少赚多少人。车来了，该离着大车远点，太危险。大车有盲区啊。哎，不得，可别和他们抢时间。哦，叶子全掉了，哎，好看呢。哦，哎呀，叶子全打掉了。大树叶，好玩哦。不错不错，来场雨，景色还挺好。雨下的，又下大了。雨下大了吗？下大，雨下大了。好，就拍到这里了。欢迎大家关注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是贾生小松，见，拜拜。